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漫游小家。这次三天两夜之旅，我们来到了海拔2300米的日本最大冰斗——菏泽冰斗。在远离城市、没有信号、没有网络的大山里，我们不仅体验了在石头上露营，还看到了久违的星空以及不期而遇的流星。由冰川冲刷而形成的菏泽冰斗有日本最美露营地之称，我们计划在这个极美的冰斗腹部露营一晚。从新宿乘坐新干线到松本站，再乘坐私营铁路和巴士，就可以到达上高地。由于还是初心者，我们选择了最普通的登山线路，从上高地沿着紫川先到横尾，再继续前往菏泽冰斗。我们准备登山了。第一次10公斤的徒步，哪哪都疼。娇气。哇，我们走了1公里了。在你的心里，我是否就是唯一爱，就是你。好累啊。还有1.5公里左右吧，到神明池。明神池。明神池。哎，这里有路标应该。我们马上看一下这个路标就知道了。0.7公里。继续前进吧。嗯。目的是回家了，到了明神池还有1个小时，结果我们现在连明神池都没了。到明神池还有1个小时。嗯，还有1公里呢。1公里不是一会儿就走完了吗？5分钟。是不是那个人受伤了？我们现在都爬过什么山了？我就爬过华山，我爬过九峰山，我爬过九峰山，然后我还爬过华山，我们还爬过富士山。哎，咱俩华山跟富士山都是一起爬的。哎，不过华山是10年前，富士山是去年，九峰山就是不知道哪一年了，就经常去。今天晚上在桃库扎瓦睡。对，只能在桃库扎瓦，因为就是在天再晚一点，现在已经4点半，下午4点半了。天再晚一点的话，就会变得特别黑，然后晚上走夜路的话会有点不安全，然后所以我们决定再走到桃库扎瓦，大概还有3公里，我们就到了。山上边凉快。凉快是凉快。但是有点累了。我们现在应该是快要到Tokuzawa那个露营地了。我不知道，我们不知道我们走了多久了。应该是的。你怎么看出来的？都没感觉到任何，都走了好久都没有遇到人了。终于快到了，我们还有300米，加油！3、8、3、9、4、4、4、3、4。やっとキャンプ見えました。今天晚上的露营地。今天晚上就要住这里了。
办理帐篷入住才可以。谢谢。把这插下去就行了，把这抬起来放过去。你咋这么能呢？我们今天晚上要吃方便面。这个。好香啊。我先吹起来的。我先吹起来的。我这个就可以了。现在是早上7点钟，我们其实4:30、5点就醒来了，磨磨唧唧磨磨唧唧2个小时收拾好，现在准备去卡拉萨拉卡鲁那边，半山腰上有一个很漂亮的露营地，然后我们现在准备过去，可能大概路上要5个小时吧，4个小时，官方标的时间是4小时10分钟，我觉得我们两个估计得5个小时才能到吧。啊，你压过米线吗？没有。那边在免费散水，但是必须要在这边喝完才能走。现在是8:30，然后我们大概9:30、10:30、11:30、12点左右，我们顺利的话就12点左右就到了。很久啊，是你走不动，不是我走不动。我看一下几点了。9:24，你24分钟已经下楼有20分钟，没着呢。咱们今天已经走了6公里了。才走6公里？但是到横尾是差不多是3.4公里，然后从这儿上去不知道是多少公里。慢慢走吧。来比个耶。怎么一旦穿上就去我们现在还有1个半小时，应该就会到。他说的那个应该是休息的时间，我经过这2个小时，我不行了。才走了2分钟。你把这个人的帽子偷走了，他就只能戴个这个。啊，你好帅呀，小帅哥！我知道。你先走，我最近看那个电视剧，我迷上他了。刚说了 Escalade 就来了 Escalade， 我知道 Escalade 了。 Escalade， 这个 Escalade 是什么意思？这是一个 S。现在温度是25到26度左右，没木板就爽歪歪了。
这个石头太硬了，我们来的时候已经没板了，不要用一些小石头把这些给填埋了，搞平一点，要不然晚上硌得慌。小野哥哥正在整石头，我们今天晚上的睡的地方稍微整平整一点。这个好难啊，我们这次来没有带足够的绳子，然后我就用那个，这个是睡袋的那个绑的那个线，我就给它这个卡着，然后这个是你这样用这个把这个卡着，你再跟我过来，用石头给它压起来。你真棒。然后你看这个我用了一个棍子，我给它压了点石头，你看，哎呀对不起，我用石头给它这样压起来，你拍到了没？他这个已经睡好了，舒服吗？还可以。你能不能看？你知道我在看啥吗？我喝。我喝一点点，好看吗？嗯，还行。你看它里面还在冒泡泡。它主要还有个鸡蛋，是吧？还有鸡蛋，还有肉，然后就你看它是直升机运过来，你就觉得还挺便宜的。对，直升机运过来还挺便宜的。就这样，我们躺在石头上，静静地等待着夜幕降临。伴随着各色各样的帐篷灯亮起，我们看到了美丽的星空和英仙座流星雨。有两个猴子，这个碎石容易滑，碎下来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哎呀，有个猴子，又见个猴子，它又在玩什么？你在玩什么呀？
它是吃草的，它只吃那个草最好吃的那部分。它把其他的就，哎，它前面还有一个。还有呢吗？这个也在吃草。猴子是吃草的吗？这是什么？猴子是杂食动物，应该是。你可以看一下它吃的那个是什么叶子吗？就是那个叶子的中心的那个根儿，它把那个崴开，然后吃那个根儿。这次的上高地徒步到这里就结束啦。第一次负重10公斤徒步登山，虽然很累，但久违的银河让所有的疲惫一扫而空。我是阿佳，我们下期再见。